生活就是无正常，工课压力大，带状疱疹就容易发作。根据资料显示，在台湾每1000人大约有5人会得到带状疱疹，其中超过60岁的患者内底，仅有10%左右会发展成为神经痛。一旦痛起来，要定期吃止痛药啊，让生活品质大大下降。医生建议会当考虑高频神经调控疗法来帮助治疗。带状疱疹的病人，他一旦发展成慢性神经痛，那病人的生活品质就会大打折扣。那这些病人通常都会需要定期跑门诊去拿止痛药。那目前的止痛药，也不一定有办法能完全控制病人的疼痛，所以病人的生活常常因为这样子而大受影响。如果在药物的控制下，病人没有办法回到一个令他满意的生活品质，那调整病人的营养状况，并且接受脉冲式的高频神经调控，是一个控制疼痛的选择。医生表示，除了治疗以外，预防也是一个重要环节。呼吁年龄超过50岁，而且有慢性病、免疫功能不良的族群，也当接种带状疱疹疫苗来预防发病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